想要最快速度活出你最想要的人生吗？我教你最有效率的2个方法，简单在你的生活里面加上力量，减去负累。怎么做呢？在你的生活里面加上力量，也就是加上帮助你的策略与工具。2，减去负累，就是减去拖垮你的负面想法跟情绪。请加油，开始活出你最想要的人生吧。